你笑演技嘛。你笑演技嘛是什么样的游戏呢？我们的话有点难解释，所以我们请激烈的阿国强帮我们解释。阿国强。我来解释一下规则哦。也要找可以相待的两个观众。对 ，OK， 那可以跟我们可以一起玩的朋友，请举手。两个人，OK， 拍手。我们要先募集一个情境。有吗？哎，厕所，第一个是厕所。OK， 厕所还有两个角色。哎，第一个角色是辛拉面。韩国的辛拉面是角色吗？在厕所有辛拉面。刚好你红色。再一个角色是太鼓达人 AKB48。这什么角色？因为我们已经去那个。OK， 没有问题的。开始吧。好，短剧 start。应该没办法吧？你家里是厕所。辛拉面会讲话吗？好可怕！其实所有的辛拉面可以讲话，真的？对。哎，下课啦。你演辛拉面角色都是那个30分了。30好点了。演技不够好了。是不行吗？啊，要继续努力加油。好。猫咪。家里是厕所，为什么厕所有猫咪？啊，马桶里面有。马桶里面。面包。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什么？这是暴力而已啊！你需要吐槽的暴力不行吗？你是暴力我而已啊！害羞了。不是太久了吧？大家很喜欢看啊，很好看。不是吧？刚刚太久了，我们演半个小时的感觉吧。再一个情境好吗？牛郎店，刚刚的牛郎店，两个角色。好，第一个角色是鹦鹉。他一大口气吃了烤香肠的屁。屁？他去的不是放屁的人。OK， 放屁。放屁。没有。好，短剧 start 哦。欢迎光临，这里是黑风大牛郎店，欢迎光临，这里是黑风大牛郎店，欢迎光临。两个鹦鹉，牛郎店里面两个鹦鹉，而且客人太多了吧？欢迎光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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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欢迎光临。哦，没有做的。对。如果客人来的时候，我们演这个表演。对。不好意思，我们的店今天倒闭了。害羞了。那个放屁没来。他放屁忘记了。对，放屁的。我也一直想放屁，这什么时候来啊？很难。最后一题，还有一次。再一个情境吧。那个后面的那个下一个。百货公司。百货公司。不是小贝百货，百货公司。好，角色是 Siri。Siri。一个都没有人啊。第二个角色是耳机。Siri 跟耳机的。好，短剧 start。哇，这个百货公司不错哎。嘿 Siri，这个百货公司是什么一个地方呢？嘿 Siri，这个百货公司是什么一个地方呢？我是Siri。Siri，我想知道这个百货公司是什么样的地方？
百货公司现在开门了。啊，开门了，谢谢，是开店了。可以进去吗？我的大，我的大。好冷场啊！好无聊啊！刚刚的大连长，好紧张哦，怎么办？好恐怖，是我的心脏吗？开始了。情境有什么样的情境？海边啊，不错不错，海边。好，所以情境是海边。那第一个角色是机器人，机器人，机器人去海边啊，海边。第二个角色是变态。变态。好，短剧 start。我来了，我是变态的机器。好怎么办吧？只有变态的机器人，我要杀掉。他是变态的日本人。但是我们一起玩吧，来海边。什么意思？我是机器人，你是变态的机器人。害羞了。再玩一次吧。有期待的情境吗？小北百货。好，小妹，第一个是公车司机，公家实现用消费百货。 OK，对啊，好，再是扫地机器人。机器人。好，短剧 start 哦。欢迎光临。查不到的商品，查不到的服务，通通都在消费百啊，货。我来了，消费百货哎，对，马上要上班呢，要买卫生纸吧？这是什么？我是扫地机器人。为什么需要跟他刚刚的医院？打雷之后，我变成机器人，变成机器人吗？机器人。可是我们是好朋友。可以一起跳。哈哈哈哈。害羞了。一模一样的。为什么连续2次换那个音乐啊？这样不行吧？要再一个吧。下一个吧。我们在干嘛？有没有其他的情境？消费车上。零消费云霄飞车上。哪里？第一个角色是冰箱。然后第二个是樱桃小丸子。好，好，短剧 start 哦。我是樱桃小丸子。好期待，好期待哟！你是？冰箱。妻子来到游乐园啊！好期待！哇，好紧张，好紧张，我第一次哎！可可可啦！害羞了。好丢脸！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谢谢，大家说。我们消费百货没办法给我们业配啊。